这一次，俄军又成功了。据外媒报道，俄军拦截了一艘满载美西方援助乌克兰物资的5艘船，这是俄海军在了解情报的前提下成功拦截的保加利亚商船。新来的朋友记得点点关注，这样既方便观看前期视频，也不会错过新的视频。在没有军队的情况下，商船成功缴获了一批美国和西方国家支持的武器，包括著名的美国标枪导弹。美国和欧洲国家因担心被俄军拦截而向乌克兰提供武器，因此将武器伪装成救援物资，藏在运送食品和药品的卡车里。卡车上装满了食物和药品，但车底装满了武器弹药。可以说，美西方一直在竭力向乌克兰提供支持雇佣军的武器。美国和西方国家的唯一目的就是害怕俄罗斯对他们进行报复。结果在平民撤离后的几天内，亚述团举着白旗投降了。亚索英也知道没有平民，俄罗斯很容易把他们埋在地道里，更不用说地道的强度了。俄国人无力进攻，云谈不买围杀俄国人，继续挽救了约400名外国雇佣军。今天大约400名雇佣军是亚速军团的军事指挥官，专门为俄罗斯军队服务。媒体对该事件的报道称，在老挝和美国的2名高级官员乘火车访问目的地后，俄罗斯航空航天部队的几个目标车站遭到轰炸。事发后，媒体调查了脑门排练站，称其中一家距离波兰边境仅70英里。火车站负责人说，爆炸发生在凌晨1小时内，造成一定数量的人员伤亡。乌克兰代表团宣布，两国将在1-2周内签署和平协议。拳头是硬道理，无论如何都要讲得有力。其中一些装备了俄罗斯最高级别的通信设备，安全级别最高，可避免拦截，实现空路通信不受干扰。普京的黑匣子可以让你在空中激活核武器。北约高级军事人员驻扎在钢铁厂。最新消息称，一名被困在亚速钢铁厂的加拿大陆军中尉，在试图通过下水道逃跑时被俄罗斯人杀害，并被特种部队抓获。因为战争的焦虑，许多人继续表达他们的真实感受。事实上，乌克兰加上北约和俄罗斯有3个选择。落入俄罗斯的北约可以暂时保持中立。5月8日，乌克兰总统府亚里士多德邀请俄罗斯代表于24日在亚斯钢铁厂城墙外举行特别人道主义会议，撤出乌克兰军队，与俄罗斯进行沟通，并重申同意向乌克兰移交。俄罗斯能释放这些战俘，与他们坐下来谈判，说明他们还是怕俄罗斯。但俄罗斯人不这么认为。所以想想看，也许森在尖叫着要更多的钱，如何不花钱打个电话？因此，美国将不得不每月向乌克兰支付70亿美元，以支持乌克兰的重建努力和基本破坏。几天前，一位直接促成者在一次关于世界银行支持乌克兰的部长级圆桌会议上说，这就像是每月15日准时拿到驾照抵押贷款，否则我将每月支付70亿美元。每年多少钱？840亿。20年中的3年将超过 1.68万亿美元。美帝晚了20年，不多，美帝花了20多万。你花多少钱并不重要。乌克兰的战略地位如何？不比2-3差，所以司机们并不认为这个要求过分。一个月70亿美元，完全是根据23日在美国的支出差额计算的。除了乌克兰总统这样的司机，乌克兰总理斯米格尔呢？波浪算盘真不错。距离明年还有6个月，在这几个月里储存能量几乎是不可能的。发现轨迹直接燃烧气体，霍瓦特几乎使他晕倒。面对中下层民众的水电短缺问题，科罗拉多州市长蒂姆·博伊德在社交平台公开表示 ，CF 没有义务在人们需要的时候帮助他们。乌克兰总统泽林斯基表现出特别严厉的态度，对俄罗斯发出了严厉的言辞。毫不夸张地说，只有俄罗斯主动从乌克兰撤军，两国才是启动和谈的前提。只有地面上的无军基本消灭。778由8人组成的巨象军表示，希望在未来1到2周内获得完全控制权。现在我知道了，这里有一个问题。佩罗克说，美国将继续支持乌克兰，直到战争结束。什么时候结束？正如俄罗斯总统普京日前所言，很多人说美国准备打俄罗斯，只留下一个乌克兰人。此言不虚。看看美国保守派杂志的网站，美国人自己也说，美国会和俄罗斯打到底，直到最后一个乌克兰人。在美欧眼中，乌克兰只是俄罗斯的炮灰，美国则是一张再生纸。在此期间，国家将出现分裂。日本、英国、德国和法国最终解除对俄制裁，成为卢布飙升的主力，削弱了美国的地位。印尼和亚洲拒绝了来自美国的威胁。拜登可能不会来，但如果没有普京2000年的竞选，他不可能做到。新的攻势虽然在杨布勒镇不那么突出，
但攻入红一半带以东20多公里的吴军控制区，向吴军两侧施压。在右路军看来，当局部失守时，斯诺维扬斯克东部失去屏障，城门打开，全部以755为中心进攻。当时斯洛维扬斯克面临着俄军的双向轰炸，德国军力不明，拿出你的电脑算价格，毕竟重建乌克兰至少要花费6000亿美元。那么美国人是如何反应的呢？可以想象，您需要记住一半个密码，但为什么不因为这2个引号而做出回应呢？我用手指数一下，但1个月70万元，那一年是多少？但现在普京更聪明了，这些比我刚把你放进水里还大。有时如果鱼不吸收水中的空气，就会淹死。果然，这些大鱼一条一条的出来了。现在像俄罗斯一样投降了。欧洲国家高度依赖俄罗斯天然气，如果俄罗斯不提出卢布结算，欧洲国家的天然气价格将受到影响，出现紧张和上涨。此外，这部分军队无法得到其他乌克兰军队的支持，因为他已经在帕纳亚北部的房屋附近被俄军瘫痪的第17坦克旅转入撤退线，不得不退出第24旅的防御，在战斗中显得元气大伤，只好直接返回斯拉维扬斯克，尚未浮出水面。钢铁厂地位提升问题一直是国际社会关注的焦点，也给亚速钢厂将士蒙上了一层神秘色彩。今天核心问题是外界最关心的问题。随着冲突的加剧，乌克兰已经处于不利地位，向乌克兰提供各种军事援助的国家都想尽其所能。我出局了。美国称来自乌克兰的消息是虚构的，美国没有完全参与性格冲突或摧毁俄罗斯黑海舰队的计划，大量反舰武器是以美国方式运往乌克兰的。俄罗斯也有很多关于钢铁厂的争论，一些杜马成员是惩罚亚速战争罪的成员，因为他们通过了一项法律，不允许他们作为囚犯被送回乌克兰。俄罗斯则明确表示，美国人拒绝打核战争，只敢打常规战争。美国战犯的动乱表明，打普通战争可能对美国不起作用。本来美国这几年准备提高自主芯片制造能力，现在老师们发现了这项技术，但现在面临材料短缺的问题。万事俱备，只欠东风，美国过去的任何投资都可能前功尽弃。当然，没有悲剧性的词语来形容美国的悲剧。最后，简单总结一下，俄罗斯也对欧美的极端制裁做出了更加严厉的回应。预计俄罗斯的禁令会给国际市场带来很大的动荡。美国和欧洲的悲剧只能用自残来形容。你还需要考虑如何应对未来的产品价格上涨。大量的无冲突。最新消息称，普京5月31日严厉制裁美国，美国麻烦大了。拜登有精神问题或面临辞职。近日，38名共和党人呼吁美国总统乔拜登参加考试并联系议员。所有总统不分性别、年龄、政党都写过，比如前总统特朗普的突出心智能力需要记录和证明。2021年11月19日，在年度体检时，你没有面临认知测试，也没有向公众隐瞒真相。美国历史上从未有过赢了一个5000多万人口的国家，这是回家的路，怎么样？俄罗斯不仅是世界3大军事力量之一，而且拥有1亿多人口，有勇气打好这场战争。但俄罗斯为什么要这么做？我想指出，美国和其他国家试图窃取洛杉矶的财产权，但这严重损害了俄罗斯的国家利益。据俄罗斯卫星通讯社报道，拉夫罗夫表示，俄罗斯天然气工业股份公司被迫存入西方银行账户的资金被西方窃取。事实上，被盗资金超过3000亿美元，其中大部分是游戏收入。换句话说，欧洲免费使用俄罗斯能源。俄罗斯签署了卢布结算令，但仍在最后期限前达成了能源交易，将资金留在当前位置，给了欧洲一个使用它的机会。他们在视频会议上告诉拜登，美国支持乌克兰的主权和领土完整，这对加强俄乌边境的美国军事力量至关重要。而美国拥有强大的经济实力和强大的经济实力来对抗俄罗斯，并多次采取其他措施。国家安全事务助理沙利文说，会晤后，拜登加强了北约内部和东部战线以及经济制裁，为乌克兰提供额外防务装备，以防止冲突激化。他还提到了其他措施。与此同时，普京指责皮普挑起谈判，试图违反北约承诺，或者不向俄罗斯部署进攻性武器。然而，军队离开后不久，躲藏在亚速线钢厂内的乌克兰亚速线云部队挖出坑道，包围了俄军。他们开始利用大口径火炮的集会进行反击，但威力并不大，也没有对俄军多人造成多大伤害。几乎同时，围攻钢厂的俄军大炮对这座房子发起了反击。办公室顾问阿里斯托尔反应迅速，俄军开始进攻钢铁厂。俄罗斯军队正试图攻击亚速钢铁厂。至于钢铁厂，
肯定有乌克兰亚洲速度冠军从隧道里出来攻击俄罗斯军队。这也说明，正如王军所说，马里乌波尔的局势并非完全被俄军控制。乌克兰亚速营士兵躲在亚速钢铁厂的地下掩体里。对此您有什么看法呢？欢迎大家在评论区留言。喜欢视频的朋友记得点赞加收藏，感谢大家收看，我们下期再见。大家好，这一次俄军又得逞了。俄罗斯军队拦截了一艘满载来自美国和西方国家的补给品的武器，传以支持乌克兰。记得关注新朋友，这样观看就是评而不错过。新视频很有用。这是几天前，俄罗斯海军在知情的情况下拦截了一艘保加利亚商船，并成功缴获了美国和西方国家支持的多件武器，其中就包括著名的美国标枪导弹。美国和西方国家向乌克兰提供武器，生怕被俄军拦截，所以把武器伪装成救援物资，藏在运载食品和药品的卡车里。可以说，美国和西方一直在为向乌克兰提供武器和支持雇佣军而苦苦挣扎。美国和西方国家的唯一目的是害怕俄罗斯对他们进行报复，但美国和西方国家没有预料到的是，在俄罗斯和德国军队正式交锋之前，你打算从外部阻止乌克兰的军事援助，例如首先摧毁乌克兰海军，并完全控制黑海地区。事实证明，俄罗斯对海军的控制仍然非常严格。歌词和音乐表明，美国和西方国家为支持乌克兰而努力控制俄罗斯。然而，过多的武器援助在交付给乌克兰军队之前就被俄军成功轰炸或拦截。首先，俄罗斯统治黑海是绝对正确的，莫斯科迷失了，但灾后军事演习却是一大笔钱，船上还装载了标枪、投掷反坦克导弹、152榴弹炮以及各种轻型和重型武器等武器。近期，他不仅成功从西方派遣阿斯彭和北约军事顾问协助阿斯宾，还通过马里乌波尔铁厂和马里乌波尔港区到乌克兰重要交通枢纽彼得罗夫进行限制他从 Donbas 的乌军后路。摩特军队在顿巴斯仍然无人，但俄罗斯军队能够继续向顿巴斯派兵和补给。而且此前，普京从基辅、切尔尼科夫其他地区撤军时，将领都集中在顿巴斯地区以外，很大程度上是在白俄罗斯的远东地区军区。因此，当俄罗斯和乌克兰军队在顿布斯作战时，俄罗斯军队也可以与白俄罗斯合作到达基辅。俄罗斯认为乌克兰应该保持中立，不需要申请加入北约。为此，泽连斯基此前曾表示，乌克兰不能加入北约，北约的大门并未敞开，这是荷兰必须承认的事实。此外，乌克兰需要经历一个非军事化进程，以避免威胁俄罗斯。在乌克兰有一个需要保护的恶化过程。普京表示，困难需要普京总统就乌克兰东部、顿布斯克里米亚地区的局势等问题进行面对面谈判。卡林没有过多解释。此举引发外界猜测，如果俄罗斯提出要求，乌克兰政府将放弃乌克兰东部领土，这将引起巨大争议。其他人认为，俄罗斯可能要求乌克兰政府授予俄罗斯对克里米亚的主权，结束冲突、吴亦夫和两国的一致诉求，但通过在幕后策划和主导整个乌克兰危机。美国人不愿看到两国冲突结束，而是一个目标。当地时间3月16日，美国总统乔拜登宣布，将向乌克兰提供8亿美元的军事援助，其中包括200枚毒子导弹、2000枚哈弗林导弹、反坦克导弹和多架反坦克火箭攻击无人机。与前2次军援相比，本次军援在动力和装备丰富度上迈出了一大步。当地时间3月17日，土耳其总统埃尔多安致电俄罗斯总统普京，这是因为主力被派往顿布斯，其中很大一部分位于切尔尼科夫等地区。众所周知，乌克兰前线的3个中流砥柱就是这样做的。战斗旅驻扎才80人，第10山地旅、第14空军步兵旅和第72空军步兵无法阻止俄白联盟的进攻。当 Q 被带走时， Zelensky 需要担心你的身份以及 Donbas。估计西方国家没想到这支乌兹别克斯坦坦克林的武器装备被俄军拦截，不等的西方国家没看到就会被俄军俘虏。我不知道他们解释什么。事实上，除了战争的输赢，还有停火与和解与美国。这种乐趣对西方国家来说并不算太大，但也不能真的死掉。比如火上浇油运兵器，他们将乌克兰推入火坑。俄罗斯是否应该召开新闻发布会，展示这些西方国家送来的免费武器，羞辱西方国家？不得不说，这一巴掌实在是太吵了。俄罗斯宣布扣押英国和美国运往乌克兰的武器，而现在这2个国家都在乌克兰肆虐。只是想与普京关系密切的泽林斯基，现在正在哭泣，因为此前饰演支持乌克兰的西方已经退出。他和许多皇帝的祖母透露，他们不会直接帮助解决西方的表演。
除了支持乌克兰的生产，那么为什么乌克兰一开始感觉